所以我们时时刻刻都是与上帝同在的。上帝灵光大而无遗，范围坚挺，小而无美，地入无边。凡是日月星辰，将百姓全，来凭彩虹，日露霜雪，一花一木，一毛一蛋，宇宙森罗万象，全在上帝之手中。不亮听虚行，荣灵灵上帝是